重症监护室外的走廊里，消毒水的气味像一把钝刀，一下一下地割着沈若星的神经。他靠在冰冷的白墙上，手里捏着刚从自助打印机里吐出来的催缴单，30万。这是弟弟沈若晨最后一次心脏修补手术的费用缺口，缴费期限是明天下午5点。对面的林特助递过来一份薄薄的离婚协议，眼神闪躲的像见了猫的老鼠。太太，这是副总订的离婚协议。他的声音压得很低，仿佛怕被走廊尽头的排风扇听见。副总说，骆小姐回国了，他不希望骆小姐看到任何会让他误会的人或事。您看一眼，如果没有异议，就在最后一页签字。他顿了顿，补充道，补偿款方面，副总给的很丰厚，市中心1套平层，外加5000万现金。沈若星低下头，视线在那5000万的数字上停留了1秒。他伸手接过协议，没有翻开，只是用指腹抹挲了一下纸张的边缘。林特助下意识地后退了半步，准备好了迎接一场暴风骤雨，哭闹、质问、撕毁协议，或者更可怕的沉默。但沈若星只是抬起头，声音平静得像一潭死水。笔。林特助愣了整整3秒，才手忙脚乱地从西装内袋里掏出那支定制的万宝龙钢笔。沈若星接过笔，刷刷2下，在乙方位置签下自己的名字。沈若星3个字写得笔锋凌厉，没有一丝犹豫，像是一个终于要交卷的考生，连检查都懒得做。他把协议拍回林特助怀里，顺手理了理风衣的衣摆，替我转告副总，祝他和骆小姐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他抬眼，那双总是清冷的眸子里此刻带着毫不掩饰的公事公办。另外，既然协议签了，我的补偿款最好今晚就能到账。你知道的，我弟弟的医药费等不起。他转身走向电梯，声音从肩膀后面飘过来，告诉傅寒潇，明天早上9点，民政局门口见，过时不候。电梯门关上的瞬间，沈若星靠着轿厢壁，看着楼层数字从18楼一路向下跳动，他的手指微微发抖，不是因为伤心，他和傅寒潇之间从来没有过感情，那场婚姻从一开始就是一笔赤裸裸的交易。1年前，沈家破产，父母在同一个雨天从28楼的阳台上跳了下去，留下他和患有先天性心脏病的弟弟沈若晨。傅老爷子为了报答沈家祖上的恩情，强行安排了这场联姻。傅寒潇恨他入骨，认定是他用了卑鄙手段逼走了他的救命恩人骆可可。这1年来连个正眼都没给过他，把他扔在半山那栋阴冷的老宅里自生自灭。他无所谓，他从来不是为了傅寒潇才嫁进去的，他是为了那笔能救弟弟命的钱。走出医院大门的时候，11月的冷风灌进领口，他下意识地缩了缩脖子。手机震动了2下，他低头一看，银行发来的冻结通知，5000万补偿款被临时冻结，理由是应有权人要求，账户存在争议。紧接着，一条陌生号码的短信弹了进来，沈若星，你以为签了字就能拿钱走人？你欠骆小姐的，这辈子都还不清。你弟弟的手术费，这辈子也别想动用傅家1分钱。沈若星盯着屏幕，指节慢慢收紧。不是傅寒潇的语气，傅寒潇就算再讨厌他，也不至于用这种低劣的狗腿子口吻发短信。但他不在乎是谁干的，他只在乎一件事，他的账户被冻结了，而明天就是缴费的最后期限，还有整整30万的缺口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拨通了一个号码，电话那头响了3声就接了，经纪人李姐的声音带着一贯的大嗓门，若星，你那个破手机终于舍得开机了。我跟你说，傅氏集团周年庆那个替补首席的位置我帮你问过了，对方要求今晚就上，给现金，但那是傅家的场子，我接了。沈若星打断他，声音冷硬的像块冰，告诉对方，我戴面具，跳完立刻结账，30万1分不能少。你疯了？那是傅家的场子，你老公，
你前夫就在台下坐着，我已经不是富太太了，我是一个需要钱救命的打工人。沈若星走进风雨里，雨点砸在她的脸上，和眼泪混在一起，谁也分不清哪个是哪个。今晚几点？7点，君悦酒店。好，让化妆师在后台等我。挂了电话，沈若星站在雨里，仰起头看着灰蒙蒙的天空。他想起10年前那个在大雨里撑着一把黑伞来接他的少年，那时候他还不知道什么叫绝望。现在他知道了，绝望就是在你即将触碰到光明的瞬间，有人亲手掐灭了那盏灯。但他不怕，他从来不怕。晚上7点，君悦酒店，富士集团10周年庆典晚宴。大厅里衣香鬓影，觥筹交错，商界巨鳄们端着香槟杯，看似闲聊，实则在进行着上亿的利益输送。大厅正前方的主桌上，傅寒潇靠在天鹅绒椅背上，修长的双腿交叠，骨节分明的手指漫不经心地转动着水晶酒杯。他穿着高定纯黑西装，眉目冷峻如冰雕，带着一种生人勿近的上位者压迫感。林特助弯腰凑过来，压低声音：“傅总，离婚协议沈小姐已经签了，没有任何异议。只是林特助咽了口唾沫，沈小姐的账户好像出了点问题，补偿款被临时冻结了，似乎是骆小姐那边的人操作的。”傅寒潇动作一顿，眉头微皱，他厌恶沈若星，这是事实。那个女人为了钱什么都干得出来，当初嫁进傅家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金钱交易。但他傅寒潇还没落魄到要克扣前妻的补偿款，那点钱对他来说连9牛1毛都算不上。让人去解冻。他的声音冷淡的像在说：“今天天气不错，傅家不差那点钱。”话音刚落，大厅的灯光骤然暗了下来，原本喧闹的会场瞬间安静。一束冰蓝色的追光灯猛地打在舞台中央，没有主持人报幕，没有任何铺垫，只有一阵急促的、极具穿透力的鼓点声，如同心脏跳动的声音，猛地砸进了在场每一个人的骨膜里。咚咚咚！傅寒潇原本漫不经心的目光，在听到这鼓点的瞬间骤然凝固。舞台上，干冰制造的白色雾气中，一个纤细的身影缓缓站起，她穿着一袭如烈火般燃烧的红裙，赤着双足，脸上戴着半遮面的银色狐狸面具。鼓点骤然加快，女人的动作从极静转为极动，她腾空、旋转、落地，每一个动作都干净利落到令人头皮发麻。那不是普通的古典舞，那里面带着一种濒临绝境却死命挣扎的生命力，带着一种几乎要将灵魂撕裂的破碎与重塑，带着一种从地狱里爬出来，浑身欲火却依然昂着头的决绝。全场鸦雀无声，所有人都被这极致的视觉冲击力震撼得无法呼吸。而台下的傅寒潇却像被一道雷劈中了一样，死死盯着舞台上那个飞旋的红色身影。他的呼吸停滞了，手背上青筋暴起。这节奏，这每一次脚尖点地的节奏，这每一次旋转带起的风声频率。10年前，他因车祸双目短暂失明，被困在那间暗无天日的病房里。他以为他完了，他以为他这辈子都要活在黑暗里。他甚至写好了一封遗书，就压在枕头底下。是那个女孩，那个自称小百灵的女孩，每天在他的病房外跳舞。他不爱说话，只用脚尖敲击地板的声音告诉他：听着，这是生命的声音，只要节奏不断，你就不许死。他出院后发了疯一样的找那个女孩，后来洛可可出现了，拿着那条蓝色丝带，告诉他自己就是当年的小百灵。他信了，他以为他终于找到了那道光。可现在，台上这个戴着面具的女人，她的每一次呼吸，每一次跃动，都完美的契合了她记忆深处那段刻骨铭心的节奏。是她，绝对是那股刻在她灵魂里的印记，谁也无法复制。咔嚓一声脆响，傅寒潇手中的水晶酒杯被生生捏碎，玻璃碴刺破了掌心，鲜血混着昂贵的红酒滴落在洁白的地毯上。
他却像毫无知觉一般，猛地站起身，声音沙哑的可怕，带着一种压抑到极致的疯狂。查，中间那个首席舞者是谁？3分钟之内，我要他所有的资料。林特助吓得差点从椅子上跳起来，连滚带爬的往后跑。舞台上一曲终了，台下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。沈若星胸口剧烈起伏，汗水顺着修长的脖颈滑入红裙深处，但他根本无暇顾及。就在刚才旋转的瞬间，他瞥见了主桌上猛然站起身的傅寒潇，那头狼一样的眼神，隔着10几米的空气，死死地咬在了他身上。危险！这是他身体本能的反应。他顾不上谢幕，转身就朝后台冲去，一把扯下面具扔进垃圾桶，抓起早就准备好的风衣裹住红裙，连鞋都来不及穿，赤着脚就往安全通道跑。30万的支票，刚才李姐已经在侧幕塞给了他，钱到手了，绝对不能让傅寒潇发现是他。后台光线昏暗，走廊里堆满了道具箱。站住！身后传来男人低沉暴力的脚步声和低吼。傅寒潇的速度极快，像一个终于嗅到猎物气味的掠食者，一把推开挡路的道具箱。沈若星心脏狂跳，他对这家酒店的地形很熟，一个灵巧的闪身躲进了道具间，反锁了房门。1秒钟后，砰的一声巨响，外面的男人一脚踹在了门上。开门！傅寒潇的声音隔着门板传来，带着不容抗拒的威压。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别逼我把门砸了。沈若星捂住嘴，不让自己发出一点声音。黑暗中，他能闻到自己身上因为剧烈运动散发出的汗味，以及门外透进来的属于傅寒潇身上那股冷冽的雪松香。就在这时，门外传来了林特助气喘吁吁的声音：傅总，查到了那个舞者的资料。门外的脚步声停了，念。傅寒潇的声音冷得像冰。这位舞者是临时替补来的，他叫林特助的声音开始剧烈发抖，仿佛看到了什么极其恐怖的东西。他叫沈若星。死一般的寂静，连走廊里的排风扇声音似乎都消失了。道具间里的沈若星闭上了眼睛，暗自咬牙。完了！一门之隔的外面，傅寒潇从林特助僵硬的手里一把扯过那份资料，最上面是一张照片，那个女人穿着练功服，眼神清冷地看着镜头。旁边的一张复印件是刚才在医院里签下的那份离婚协议书，上面沈若星3个字还墨迹未干。结婚1年，他从来没有正眼看过她，他只记得她总是穿着灰扑扑的衣服，低眉顺眼地坐在餐桌尽头，像个没有灵魂的木偶。他以为她是个为了钱不择手段的拜金女，是个抢占了洛可可位置的恶毒女人。可现在资料清清楚楚地告诉他，那个在舞台上光芒万丈踩在他灵魂节点上的女人，那个他找了整整10年的光，就是被他冷落了1年，刚刚被他像垃圾一样扫地出门的妻子。荒谬，疯狂，还有一种几乎要将心脏撕裂的错愕与悔恨。沈若星。傅寒潇一字一顿地念出这个名字，每一个字都像从牙缝里挤出来的，带着血腥味。他猛地抬起脚，准备踹开那扇门。傅总！林特助拼死抱住他的胳膊，那是道具间，里面全是高压电线，强行踹门会起火的。而且刚才安保说看到一个穿着风衣的女人从员工通道跑了，她可能根本不在里面。傅寒潇的动作僵住了，他死死盯着那扇紧闭的门，眼底的猩红慢慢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极其可怕的深沉。跑！他冷笑了一声，那笑声让林特助头皮发麻。他能跑到哪里去？第2天清晨，民政局门口，早上8点的冷风吹在脸上，像刀割一样。沈若星穿着一件简单的白色毛衣，戴着黑色棒球帽，低头看着手机里的银行入账信息，30万到账了，是李姐昨晚连夜打过来的现金转账。弟弟的手术费终于凑齐了，今晚就可以安排飞往瑞士。只要拿到这本离婚证，他就彻底自由了。8号，沈若星、傅寒潇
请到3号窗口。大厅里的广播响起，沈若星站起身走向窗口。窗口的工作人员看了看他，又看了看他身后，你先生呢？办理离婚需要双方到场。他刚想说他可能迟到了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阵骚动，人群不自觉地向两边分开，几个黑衣保镖强行开出一条道。傅寒潇穿着一件黑色大衣，带着一身尚未褪去的寒气和戾气大步走来，他的目光像雷达一样，在锁定沈若星的瞬间迸发出极度危险的暗芒。沈若星下意识地后退了一步，理智告诉他，此时的傅寒潇很不正常，不是那种对他厌恶的不正常，而是一种饿狼终于找到了猎物的不正常。傅总来的正好，带证件了吧？签个字我们就两清了。沈若星迅速调整情绪，语气公事公办。傅寒潇走到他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他没有看工作人员，也没有拿证件，只是从大衣口袋里拿出一叠纸，那是昨天他在医院签下的离婚协议。在沈若星错愕的目光中，傅寒潇修长的手指翻转，刺啦一声，将那份价值5000万的离婚协议撕成了2半。接着是第2下、第3下，碎纸片像雪花一样落在大厅冰冷的地砖上。傅寒潇，你疯了！沈若星猛地皱眉，一贯平静的面具终于裂开了一条缝。傅寒潇上前一步，极具压迫感地逼近他，骨节分明的大手猛地捏住他的下巴，逼迫他抬起头。他的指尖冰凉，眼神却烫得惊人。沈若星，谁给你的胆子？偷了我的东西就想跑？我偷你什么了？补偿款我一分没动。沈若星拍开他的手，语气嘲讽：傅总，这是后悔给钱了？想毁约？行啊，毁约得加钱。他以为傅寒潇会暴怒，会嘲笑他贪得无厌，但傅寒潇只是死死盯着他的眼睛，那张总是清冷淡漠的脸，和昨天舞台上那个戴着面具、热烈如火的舞者渐渐重合。10年了，他像个傻子一样把洛可可当成恩人供着，却把真正的恩人扔在家里冷落了1年。心口的某处像是塌陷了一块，又酸又疼，却又带着一种失而复得的狂喜。你要多少，我给多少。傅寒潇突然压低了声音，语气里透着一股不容拒绝的强硬和一丝连他自己都没察觉的偏执。但婚我不离了。沈若星愣住了，随即像听到了天大的笑话。傅总脑子不好，建议出门左转去脑神经科挂个号。骆小姐不是回国了吗？你不给她腾位置，留着我过年，她算什么东西？傅寒潇毫不犹豫地吐出这句话，眼神没有丝毫波动。这下轮到沈若星无语了，这男人抽什么风？昨天还为了洛可可急吼吼的要踹了他，今天就翻脸不认人了。抱歉，我想离。沈若星往后退开安全距离，如果你今天不办，我明天就向法院起诉离婚。傅寒潇突然笑了，那笑容极其危险。沈家虽然破产了，但你弟弟在私立医院的高级病房，一天的花销也不少吧？昨晚的30万够他做手术，那术后的康复呢？瑞士的疗养院我已经打过招呼了，没有我的签字，你弟弟连国境线都出不去。傅寒潇，你卑鄙！沈若星的理智终于被这句威胁击穿，眼睛瞬间红了。随便你怎么骂。傅寒潇上前一步，强行揽住他的腰，不顾他的挣扎，将他半拖半抱地拽出了民政局。外面的黑色迈巴赫已经等候多时，他把他塞进后座，随后自己也坐了进去。车门落锁，形成一个极度封闭且高压的空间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沈若星死死贴着车门，防备地看着他。傅寒潇看着他像只炸毛的猫一样防备自己，心脏又是一阵细密的抽痛。这是他自己做出来的孽，但他绝不可能放他走。不干什么？他逼近他，冷冽的雪松香将他完全包裹。只是突然发现，傅氏集团10周年庆的首席舞者竟然是我的太太。既然你这么缺钱，与其出去卖艺抛头露面，不如继续做傅太太。他顿了顿，目光深邃地盯着他的红唇，
或者说做我的私人伴舞，包吃包住，年薪1个亿，干不干？沈若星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1个亿，私人伴舞，这资本家是不是被人夺舍了？但理智迅速回笼，硬碰硬，他绝对赢不了傅寒潇，尤其弟弟还在他手里。既然他要疯，那他就陪他演，只要钱给够，这委屈他能受。先打1半定金。沈若星迅速收起怒容，伸出手，眼神冷漠而精明。另外，除了跳舞，不提供任何附加服务。傅总如果同意，我们就签一份新的劳务合同。傅寒潇看着他伸出来的那只白皙却布满细小薄茧的手，那是常年练武留下的痕迹。他没有拿笔，而是直接握住了他的手，十指紧扣，强行压在座位上。成交。回到云栖别墅的当晚，沈若星站在那间被连夜改造好的恒温练功房里，看着面前一整面墙的落地镜，长长的吐出一口气。他知道傅寒潇为什么突然发疯，他认出了他就是10年前那个在康复中心陪他度过至暗时刻的小百灵，但他绝不会承认。一旦他确认了他就是他找了10年的执念，以他那种掌控欲极强的行事作风，他这辈子都别想摆脱他了。他不是10年前那个天真烂漫的豪门千金了，现在的他只是一个每天为了钱精打细算的打工人。他绝不允许自己成为别人满足救赎幻想的战利品。就在他准备关灯回房的时候，房门被人从外面推开。傅寒潇靠在门框上，手里拿着一个相框，那是他从出租屋带过来的唯一一件私人物品。照片上是一个12、13岁的小女孩，穿着芭蕾舞裙站在阳光下。沈若星脸色一变，快步走过去，一把将相框夺了过来。谁允许你乱动我的东西？傅寒潇没有生气，他抬起头，那双深沉的眼眸死死锁住他。10年前，你在哪里？沈若星的心脏猛地漏跳了一拍，理智警铃大作，他果然来试探了。我哪里都不在。他冷着脸将相框扣在桌面上。傅总大半夜闯进我的房间，就是为了问这种无聊的问题。如果没事的话，请你出去，我要休息了。沈若星，你撒谎的时候不敢看我的眼睛。傅寒潇突然站起身，高大的身躯瞬间将他笼罩在阴影之下。他一步步逼近，直到将他逼退到墙角，无路可退。他抬起手，修长的手指轻轻拂过他的脸颊。10年前是第一康复中心，那段用来稳定情绪的古典节奏。若星，你还要瞒我到什么时候？沈若星的后背死死贴着冰冷的墙壁，傅寒潇温热的呼吸尽数喷洒在他的颈侧，那种极具侵略性的雪松香几乎要剥夺他所有的氧气。在这个瞬间，他的心跳确实漏了一拍，但强大的理智系统在0.01秒内强行接管了身体。傅总，你是不是有被迫害妄想症？沈若星猛地抬起眼，目光清明且锐利，毫不退缩地直视着他猩红的眼睛。10年前，我还是个每天只会要零花钱的大小姐，连是第一康复中心的大门朝哪开都不知道。你这套深情寻人的戏码留给洛可可演去，别在我身上找存在感。他冷笑了一声，嘴角勾起一抹讥讽的弧度，继续往他心口上捅刀子。怎么，发现自己心心念念了10年的白月光其实是个水货，现在迫不及待的想找个新的替代品？傅寒潇，你买替身买上瘾了吗？这番话不可谓不毒，字字句句都在挑战一个上位者的尊严。傅寒潇的下颌线猛地绷紧，扣在他腰间的手指骤然收拢，力道大的几乎要捏碎他的骨头。他的眼神在瞬间变得极其可怕，像是在极力压抑着某种即将暴走的凶兽。沈若星咬着牙，没有发出一声痛呼。他就在等他发怒，等他像过去1年那样厌恶地推开他，让他滚。然而时间一秒一秒的过去，傅寒潇眼底的风暴并没有如期爆发，反而渐渐沉淀成一种深不见底的暗涌。他看着那双写满防备和嘲讽的眼睛，突然低低地笑了一声。沈若星，
你这张嘴真是一如既往的不讨喜。他不仅没有松手，反而更近的贴向他，几乎是咬着他的耳朵低语：你以为你把自己包装的像个刺猬，我就会放手？你大可以继续否认，没关系，我不逼你现在承认。他缓缓松开手，替他理了理睡衣的领口，动作温柔的令人毛骨悚然。不过你记住一句话，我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从你昨晚跳出那支舞的瞬间开始，你这辈子就只能是富太太。你想要钱，我给你金山银山；你想跳舞，我给你建全世界最顶级的舞台。他的眼神瞬间变得极度危险，修长的手指若有似无地擦过他脆弱的颈动脉。但如果你敢跑，我会打断你的腿，把你一辈子锁在云栖别墅。听懂了吗？这绝不是一句空洞的威胁。沈若星能清晰地从他眼底看到那种偏执的疯狂。他抿紧了嘴唇，一把拍开他的手：疯子，定金明天早上打到我卡里，否则免谈。说完，他直接转身扑到床上，用被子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，只留给他一个拒绝交流的后背。傅寒潇站在床边看了一会儿那个蚕蛹般的背影，眼底闪过一丝连他自己都没有察觉的纵容。他关掉顶灯，只留了一盏昏暗的壁灯，转身走出了房间。房门关上的瞬间，沈若星在黑暗中猛地睁开眼睛，长长的吐出一口浊气，后背已经被冷汗浸透了。理智告诉他，这场拉锯战才刚刚开始，他必须时刻保持绝对的清醒，绝不能被这个男人的糖衣炮弹和疯狂举动迷惑。他现在所做的一切，不过是因为得不到而产生的执念罢了。等他这股新鲜劲过去，或者发现他根本不是他想象中那个完美的救赎者，他照样会弃如敝履。但就在第二天，当洛可可带着那条褪色的蓝色丝带出现在云栖别墅门口，哭喊着自己是真正的救命恩人时，沈若星亲眼目睹了傅寒潇是如何亲手烧掉了那条丝带，如何冷酷地告诉洛可可：我早就知道你是假货，留着你只是为了让你当靶子的全过程。那个男人站在雨中，看着洛可可被保镖拖走的眼神，像在看一堆垃圾。然后他转过身，隔着雨雾仰头看向2楼阳台上的他，那张刚才还冷厉如修罗的脸，在看到他的瞬间，所有的戾气如同潮水般退去，只剩下一种近乎虔诚的温柔。垃圾清理干净了，他踩着一地的雨水，大步走回别墅，径直上了2楼，在离他一步远的地方停下，身上还带着外面的寒气，声音低哑的像是从胸腔里挤出来的。现在这里只有我们了，沈若星，你不用害怕，我对全世界狠毒，但我的刀刃永远不会对准你。10年前是你教我怎么在这个烂透了的世界里活下去，现在我把我的命交给你。沈若星站在阳台上，看着他缓缓单膝跪下，握住他没有受伤的那只脚踝，像一个最忠诚的信徒在仰望他的神明。窗外暴雨如注，冷风裹着雨丝打在他的脸上，他分不清那是雨水还是眼泪。那一刻，他心中那座名为理智的冰山终于出现了一道无法弥合的裂缝。他想起10年前那个在黑暗中暴躁如困兽的少年，想起他赤着脚在走廊里一遍遍跳舞时传来的脚步声，想起他离开时回头看他最后一眼，他却什么也看不见的那种心痛。他想起这1年来他在半山老宅里独自度过的每一个夜晚，想起他在餐桌上从未正眼看他一次的冷漠，想起他签下离婚协议时手指都没有颤抖的那份决绝。他还想起昨天晚上那个在舞台上光芒万丈的自己，那个在经历了所有崩塌之后依然能够站起来，依然能够跳出生命旋律的自己。傅寒潇，他开口，声音被风吹得有些碎，你真的愿意为了我放弃整个傅氏集团？傅寒潇仰起头看他，雨水顺着他的额头滑落，但他的眼睛亮得像2颗星。我已经放弃了。沈若星弯腰伸出手，轻轻覆上他的脸颊，他的手指冰凉，但触碰到他皮肤的瞬间，他感受到了一种从未有过的滚烫。那好，
他弯起嘴角，眼底的泪水终于滑落。那我就勉为其难，养你一辈子。傅寒潇浑身一震，猛地站起身，将他整个人拽进怀里，双臂死死箍住他的腰，像要把他揉进骨头里。他的脸埋在他的颈窝，声音闷闷的，带着一种劫后余生的颤抖。沈若星，你知不知道，我等这句话等了10年。我知道。他搂住他的脖子，眼泪打湿了他的肩膀。因为你的心跳和10年前一样，从来没有骗过我。暴雨如注，把他们浇得浑身湿透，但没有人在意。就在这座曾经冰冷的像宫殿一样的别墅里，在漫天的雨幕中，2个被打碎又重新拼凑起来的灵魂终于找到了彼此。而那些曾经压在沈若星心头的一座座大山，5000万的补偿款，30万的手术费，洛可可的威胁，傅老爷子的阻挠，都在这一刻变得微不足道。因为他终于明白了一件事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最昂贵的从来不是5000万的补偿款，也不是1000亿的股份，而是那个在万丈深渊下依然愿意握紧你的手，陪你一起涅槃的灵魂。3个月后，瑞士的一家私人康复中心，沈若晨终于完成了最后一次检查。医生说他的心脏功能已经恢复到了正常人的水平。沈若星站在病房的窗边，看着远处阿尔卑斯山的雪顶，嘴角挂着淡淡的笑意。身后传来脚步声，一双有力的手臂从后面环住了他的腰。在想什么？傅寒潇的下巴抵在他的肩膀上，声音低沉而慵懒。在想我弟弟的手术费终于还完了。沈若星靠近他怀里，语气里带着一丝调侃：傅先生，你现在是真的要吃软饭了。傅寒潇低低的笑了，那傅太太打算怎么养我？沈若星转过身，踮起脚尖，在他的唇上印下一个吻。洛神全球巡演马上就要开始了，首站是巴黎歌剧院，你来做我的专属保镖兼拎包助理，包吃包住，月薪5000，干不干？干！傅寒潇收紧手臂，额头抵着他的额头，眼底满是宠溺的笑意。别说月薪5000，倒贴我也干。这份工我打算打一辈子，绝不辞职。窗外的阳光洒进来，落在2个人交叠的身影上。远处，沈若晨正抱着一只拉布拉多在草坪上欢快地跑着，笑声穿过玻璃窗传进来，清脆的像风铃。在这个破碎又贪婪的世界里，他们终于缝补好了彼此的人生，在那段刻骨铭心的节奏里，找到了永恒的安宁。沈若星闭上眼睛，感受着男人怀抱里的温度。这一局，他赢了。赢在了那份顶级清醒之后，依然愿意交付全部的疯狂沦陷里。傅寒潇，我爱你，我知道，因为你的心跳从来没有骗过我。